威尔斯小镇蒙茅斯，全球首座维基百科镇。维基百科上周宣布，英国小镇蒙茅斯将成为全球第一个维基百科镇，这是多么令人兴奋的消息，尤其对那些需要更多理由去避免社交行为的人来说。镇上的建筑和名胜都有条码，只要用手机扫描就能取得该建筑的相关资讯。大家都能及时修改资讯内容，比地图或导览手册更能快速取得最新资料。维基百科还提供多国语言服务，游客只要扫描条码便能以自定语言阅读。很快的，真人导游将被科技干掉，正式走入历史。或许其他网站也会拷贝维基这种扫条码的点子。你希望自家城镇也化身为维基百科镇吗？留言告诉我们你的看法吧。你还意犹未尽吗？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吧！耶、yeah!